这我是孙超了，哎呀，离那可够远，那是你俩事儿了。呀，吐了一个小时，把蹄给砸下。哎，好吃是好吃，香是香，真难收拾啊，这玩意儿。张哥，人家一百块钱付给我呀，不给画账吗？我管他要现钱儿，那现钱那现钱不给你。那咋办呢？谁也没招，不给你谁也没招，知道不？你账里边扣一百啊、哦！扣什么？扣不了。今儿我操了，算了，谁操了？我给不了你，放心，我直接花你账就完事儿了。来，兄弟，下锅。别闹啊！你去生菜，生多点菜。行，是。我把后屋的钱烧完，你拿回来，大哥。来，重新。少捞嘴点。再来点。好，好。焯水完成，洗一洗。哎呀，跑着呢怎么？谢谢。起锅烧水，吃喝不愁。烧水吃喝不愁吧？我看起锅烧水不烧油嘛，完了吃喝不愁嘛。来，大牛蹄下锅，准备它。葱姜桂皮八角香叶，干辣椒，还有三大干。哎。哎对头，老抽上上色儿，来上抽，好油！哎呦，这得多点啊！过来，过来，怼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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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怼，好了，好了，来点料酒，厉害！来一点盐，鸡精，鸡精，十三香啊，十三香，一把硬糖，怼一下！我这鸡精今儿不错，这样猛啊，粗的。慢慢哭。哎呦哇！行不行？终于火了，烂火没啊？啊，差点没味儿呢。烂火了，哎，烂火了，捞出来。着急吃吗？着不着急呢？着急吃，你得等一会儿。收成何意？给它包上边。包盐丝儿给它系上。大黄泥开始和，老平屋的，大牛蹄子给它放在烧好的炭上，来一个叫花大牛蹄子，哎呀，烧人，他现在小天儿也是已经是蒙蒙黑了带点儿，整出来。三哥，这菜都给你做花花了，饿的我是前胸贴后背呀！来吧，这把吃吧，你买的，你啥不买的？你看他诚意了，哥，谁让的？反正我是不给你画，我肯定不给你画走。哎呦，哎呦，太干了，冒汁儿了哈，哎呦，滋滋冒油。我去，这大皮子得老香了。里边还冒浆，烫手呢。行不行？太酷了啊！小万，把酒取来，干来！咱俩先给我卡一块。来吧，你拿这块，你捞吧，拿捞。哎呦我，有一股不一样的香味儿啊，大哥。嗯，要喝跟真的不一样。嗯。来吧，整个这大牛蹄子不得配这个酿的酒啊？必须的。来，别打满了你。啊，得劲啊！哎呀妈，过瘾。这个皮现在都是黏糊的是吧？嗯呐，跟炖的那个不一样，炖的丝乎，这个黏糊，黏黏糊糊，烂了糊糊，软软糊糊。嗯，够劲啊，三哥！哎呀，黏了，嗯，牛皮炖的黏糊了都。嗯。
有汁儿。哎呦，纯左的货。哎呦，牙口筋头更盖了，牙口不好，筋头牙给抬下来了，够了。哎呦，这大筋头啊！来，哥，找一个，拿点去。怎么还必须得大点啊？哎呀！看我牙口不好，但我爱吃大筋头子。那牙崩飞边了，过瘾，兜腿儿，肥大的小兜腿儿。来来来，走一口来。哎，啊，哎，哥，啥？聊吧。小酒是真得劲儿啊！一会儿完事儿再来一个，来了呗！哎呀，等我酒去。